前冲，一起拼经济，我是吴宣仪。要来看到这间工厂，规模不大，却可以创造出上亿年产值。老板曾国志从小就可以在妈妈身边做粽子兼送货。他们的粽子特色就是用的都是花莲在地物产。小小摊贩渐渐闯出名号，如今还接下各大饭店名厨的代工订单，产品迈进全台量贩通路，还外销到日本、加拿大、澳洲等多个国家，让家乡好滋味远飘国际。产线内师傅们一字排开，包线绑绳的双手没停过。大锅里点满刚煮好的肉粽，顾不得还冒着滚滚热气，一串又一串的取出沥干，不停赶工，就是因为正值端午出货旺季。而这间工厂每天都得做出上万颗肉粽。我们曾经呢、一天当中就早上呢，八点出去，到中午十二点，出货了12000颗。他们今年累月常年包粽子的来讲，1小时包100颗是小事情。我们曾经在台北市政府办的比赛当中啊，我们是1小时啊，可以包320个。一边快手包粽，另一边老板曾国志依旧得时时巡视，量称每一串粽子的重量。你看这随便抓，整个这样才差20公克，也表示说，这20个粽子，每一颗的误差就1公克。我们要注意这个重量，我们给客人希望是一个平均的值，而不是大大小小。你要做100个很容易，当你今天要做10000个的时候，它的重量、它的内容物、它的口感都要一样。就是这般的严谨，让他们的粽子广受青睐，不仅接下各大名厨饭店的代工单，迈进全台量贩通路，还外销到日本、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菲律宾等多个国家，营业额高达上亿元。所以我们也在日本也有一个承租的工厂。那至于说澳洲的部分啊，还有新加坡的部分、加拿大的部分，我们当然是冷冻货柜过去，但是有比较特殊的是，新加坡因为华人很多，那加拿大现在华人也越来越多了，所以我们也曾经2度到那2个国家，我们去那边生产制造。他们还受邀到日本多个县市和百货公司进行展售，千里迢迢的带着这个木桶到现场，从蒸饭开始制作肉粽。我们蒸饭也是真的要这样，不能一次这样下去，它会不熟。温柔的将米撒入桶内，盖上盖子蒸煮，不一会儿蒸腾热气就带着浓浓米香扑鼻而来，再加上师傅们熟练的好手艺，不仅让在地人大饱眼福，还让台湾道地古早味飘向海外。而且我们用比较非常道地的日本没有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桂竹叶，我们带过去那边包啊，所以非常吸引他们的眼睛。那一段时间呢，也有人洽商说，这个怎么来合作什么的啊，然后呢慢慢当地也有当地的一个这个餐厅跟中央厨房就请我们过去。所以在短短那5个月当中，我们去了6次。都要这样办，我们不要放太多，没落很香，不要多不要少啊。即使已经名扬海内外，曾国志做起事来依旧战战兢兢，不敢有丝毫懈怠。因为如今的半壁江山，都源自于近半世纪前母亲筚路蓝缕替孩子们撑起的天。他说家里的环境还不好，做粽子是最不用成本的，也不用设备的，然后一个脚踏车、一个锅碗瓢盆就可以包粽子了。曾国志从小就跟在妈妈身边，妈妈包粽子他就负责送货，直到退伍后回家接手，替母亲卸下重担。在花莲这种人口基数不多的地方啊，所以一直思考怎么把我花莲的这个地产地物啊怎么销到外县市。曾经在几年前有一个梦想，是不是能够销到国外。
用一辈子把一件事做到最好。曾国治要把花莲引以为傲的物产带到国外，他总是不惜自己开车长途跋涉好几个小时，亲自探访农家。肉粽里那块软嫩入味、肥而不腻的卤肉是最重要的灵魂，而讲到花莲的猪，就不能不谈到最负盛名的九糟猪。这位有着40多年养猪经验的陈水长，就是曾国治深入花东纵谷里挖到的宝。陈水长也大方带我们走进这片蓄养着2000多头猪的猪圈，他就是用花莲酒厂的酒糟，把这些猪养得白白胖胖。下午茶。把几头卖哦，可能最大因素就是成长期间比较长一点，或是比较短一点。如果时间来较短，那么它有一种腥味，大概在5、6个月以前的猪腥味都很重，啊，那大概7个月、8个月、9个月以后，那肉质比较好吃，就不会有腥味。不错啊，花莲猪都非常好啊。酒糟经过煮沸后就能投喂，不仅节省成本，更能养出肉质鲜嫩、没有肉腥味的猪。后来我说买了一批回来煮，然后盲测才发现，一般的猪肉跟经过很好处理的猪肉，它煮出来的泡沫是不一样的，那煮出来的口感也不一样的。猪肉仔细腌制一夜后，得先经过高温油炸，逼出多余油脂，再放入大锅中，跟独门香料一起炖煮，慢慢裹上浓浓酱色与酱香。而除了像这样的南北粽之外，因为立足于客家大县之一的花莲，曾国治每年也总会不忘本地推出客家版粽。花莲因为人口有三大族群，一个就是闽南人，一个就是客家人，一个就是原住民加上我们新住民，所以花莲的人口结构，客家的比例在本来花莲这个区域也蛮高的。自己种的艾草打碎后，加入米浆里蒸熟，制成 Q 弹有不粘牙的果皮。因为我们用生鲜的艾草嘛，然后加上生的米浆嘛，下去蒸，那蒸好一次出来之后是熟的，但是你熟的时候你要让它更均匀。不管是水分啊，或是生鲜艾草的纤维质，所以我们还会再拌过一次。繁复的工序到这儿还没完，得靠师傅们用铁砂掌，趁着果皮正热好塑形时，赶紧包入内馅，再用竹叶裹起。还没入口就能闻到清新的艾草香气，大快朵颐时，除了吃到浓浓的客家风味，也尝到了后山的人情与风土。所以我始终都有点想望，就是说能够美丽台湾味分享全世界，这是我一个目标，也是我心里一个最开心的想法，所以让我始终如一的很开心的做这件事。一生玄命的职人精神与大地丰厚赠礼的相遇，在花莲迸发出耀眼火花，让小巧的家乡味也能在国际闪亮。